今年八月嘅时候，钟舒曼突然喺佢嘅私人 Facebook 发文，自爆俾行内人呃钱。接近三个月之后，事件又有新进展。日前就有传媒报道，钟舒曼嘅男朋友林浩轩喺 Facebook 转贴前港姐陈洁玲逆市开新店嘅相，话对方呃钱。据知当时佢哋一齐夹粉投资防疫喷雾生意，最后不欢而散。而钟舒曼追讨40,000元不成，所以最后决定入禀小额钱债审裁处。案件十二月底会处理。而另一边厢，陈洁玲在接受香港01访问的时候就说，他们的确是合作产品拆货，钟舒曼想退货，但是不肯签协议书，所以一直就将货摆在他那里。虽然件事有两个版本，不过陈洁玲就说不怕，问到他会不会怕对质，他就说无所谓，迟早上法庭都要见面的了。